花蕊是黄金有多好嘞。我是天行为何物？哎呦，你这个声音啊，足危险嘞！快紧落来，快去等伊出食饭哦。阿妈，什么是问世间情为何物？情是什么呢？情情情情孽头啦，情看无掠无，世间无情，干那有囡仔，行，等伊出食饭。来，吃饭。哎哟，你这囡仔，你知影无？你莫看这一嘴饭嘞，十嘴饭是一身影，一百嘴饭是十身影，一千嘴饭是一百身影。看着你的饭粒仔落落来，就亲像我的金仔拢无去啊！真正是唔知影金仔的重要呢。阿妈，什么是金？长什么样子呢？可以吃吗？阿妈，为什么你每一次讲话的时候，嘴巴都缩得小小的？嘴巴开大一点，讲话比较清楚嘛。你阿妈问这么多啊？啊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什么是金。阿妈，跟我来吧。阿妈，阿妈，你看，这就是金，对不对？黄黄金金的。我还知道有个东西也是金哦。这个也是金吧？哎呦，你这囡仔吼是有安怎？阿妈，你平时偷偷在房间里穿的漂亮姐姐是从哪里来的呢？亮亮的，很特别耶。这个，你卖管呐，那是阿妈的金嘛。这是我的金哦，可是阿妈的宝物好漂亮哦，我们可以交换吗？可以借号问看看吗？没当啦，唔关你的代志啊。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嘛？亮亮的，好像会发光哎。你个问，你个问。阿妈，我是号问，唔是个问。嘿嘿，这样子漂亮姐姐才会更漂亮嘛。你呢？你从啥？没事啦。这样好像有点丑哎，阿妈不知道会不会生气，还是帮漂亮的姐姐洗完澡之后再还给阿妈吧。囡仔，你在创啥？别去你溪边啦，足危险的。阿妈，别担心哦，你看，漂亮的姐姐 OK 吗？你看，她说 OK 哦。阿妈，她只是想要在水中潜水啦。要是我。你这个声音啊，不怕白痴啊！阿妈，不要生气啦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哎呦，阿妈，阿妈，阿妈，你呢？你呢？阿妈，对不起。你没事就好，你没事就好。是不是漂亮的姐姐掉入水中，阿妈很伤心，没有金，阿妈就会很寂寞。阿妈，不要哭，我会给你金。我无需要什么金啊，我干那爱你这个宝贝金孙就好啊。